吃饭吧。你干啥呢？尝那个，你尝那个什么？什么肉？鸡肉，好吃吗？哎，你妈吓我一点，干啥呀？别光吃菜，你吃口饭。咋的啦？哎，他，我觉得大咬人呢。烫。吃饭去。这啥鱼啊？鲫鱼，好吃吗？你看这，你看这。干啥呢？吃饭。我的。吃不吃了？咋还吃急眼了呢？慢点吃，哎，噎着。哎！吃饱了。